欢迎又回到我们的开箱时间啦！你要这个新。然后我这次是订了一个显卡这样子。你要不是显卡，说的声卡。没有，你要选那个音效卡加那种麦克风。你要学新天一样拿那个竹筷子夹那个东西。你不要叫我学老吴一样那个玩具插开，那个我不知道怎么开。你要拿美工刀，这种国外的。好，教练准备了美工刀。我美工刀了。我们要原始一点，拿剪刀。用剪刀刮。错了。拿那种刀，水果刀，等下被抓去。水果刀，这还有那个年龄保护法你那个要用年龄保护法才能开。不是20。然后我的那个嘞。说你要看的时候，他问你说你有没有事啊？签给了，你没有美工刀。哎，还有。哦，好刺激哦！我怕他少给我东西耶，真的。我手机还没评价。他如果少东西怎么办？少东西再叫他寄过来，不然就直接折线啊。就是折线机好。你录了吗？录了吗？录了。哦，好热哦！脱小外套，热死，很紧张。我爸帮我用借用法卡付，不然太麻烦了。那个淘宝网的缴费过程，这一次的东西是在淘宝网买的哦。好，大陆哦，谢谢。很难得的一次购物经验，从国外送回来。第一，好，然后我们就先开喽。好了，我看到这边有订书针诶，我要怎么开啊？要从中间啊？不会吧？我翻错了吗？应该是有错，应该是从这边。从中间吧？先把这个单子拆下来。不用啊，这单子，这中间没有粘东西呢，你知道吗？它要是这边签收啊，然后我们看要怎么拆。这个，因为把它画直接，你就只能把它画开。你要画哪里啊？画开吗？对啊。这是我们要把那个单子先用那个美工刀把旁边割下来的。这单子就留着啊，留着好看用的。是在我这，你好生气啊！不行啊，这个单子撕不下来啊。还可以，小心啊！不要太多，要撕下来。用割的嘛，把它割开。我觉得它割会破掉。你见吗？要不然没有去。不要就叫我不要擦。就是你只要把那张单子撕起来这样。对吧？那你不要把。那下面的不用理他了。这张发票是没差，大陆的发票一定要收好。没有，圆通速递，宅急便是台湾的啦。对啊，宅急便台湾的圆通速递。我都知道他们那个公司啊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刺激的，用这个直接割了。先这样。哦，这边啊，你这应该是把这。它这边应该是中间这一块要拿起来吧？因为他用订书针订这边啊。他定着应该是叫你脚一把订书针拔起来，拔掉啊。对。哦，真那么简单？你要跟哦，不用了，这个不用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不用，就这样。好白痴。有啊，看到里面的东西啊。看到了。哎，我面高面向哪一边？面向。不好意思，这样子。我看一下摄影机。这样。照不到吗？哦，好刺激哦！我脚一直撞到。好，3、2、1，这样打不开。别打，旁边你的胶带粘着，拍照片。哎，不用，哦对，刀吧。你有看到我买的赵云？我花了50块，结果买一只赵云，你知道那只赵云多好用吗？他妈的，我每次去玩那个跟别人玩的时候，你知道我每次拿赵云我都那个赵云太贱了，它有一堆那种，怎样？哦。那你应该要翻过来才对，对吧？我等下再翻美。好，看清楚哦。大家要翻过来这样，像那种开那个麦开的那个箱子。3、2、1，真的。哇哦，耳机耶！你要一一揭晓。好，首先这是他送的耳机，我不知道哪一排的，应该杂牌的没有错。啊，首先看一下这个红色的线，有点像那个 CS 里面那个要拆弹的那个红色的那个要剪掉嘛，因为那个 SF 才用，还是那个 CS 手指，还有 ABA 好像也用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来这边克索斯的 S10的声卡 ，OK。演唱堂。然后我们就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正版的，
好像不是正版的，怎么办？好像不是正版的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正版的。他的贴纸都用正版的，那就哦，亮晶晶。好，刀子。现在介绍这个声卡比较重要，对不对？刀子哎，我在这边。好，我们先介绍声卡啦，好刺激哦！哦，一样，保持它有的粉红色的规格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打开。用骨头把它应该在这边打上，其他就改。哇哦！是搬错边了，对，我搬错边了。它的那个产品设计有点问题哈，它一定要这边倒着搬，要倒着搬吗？不对吧？应该这样子啊，对啊。把这个拆开。好，然后我们先把这个拆开看一下，这不重要的东西哦。你要正面的啦，没有错。等一下，我发现我的影片好像倒反了啊，然后这样我影片会不会翻来翻去？不重要，对。观众如果看了翻来翻去就算了，没有不要看，就看过看大部分大概就好了。对，看大概就是我买这张显卡这样子，然后现在有点遇到一些问题这样子。好，不要动，谢谢。克索斯 S10网络演唱会卡啊，哇哦，轻的像玩具，用简易的塑胶袋包的。S10哦，这个按钮没有，好 P10才有。我原本想说那么大哎，没有想到那么大，跟这个盒子一样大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它是正反的呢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拿去一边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产品有序号列表，哎，是序号不能看到。还有一个东西，哎，对，序号不能看到。那个是它的那个啊，那个是线，这是它的线，所以就不用看了。吃，对，不能吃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就看一下它的说明书，很简单的说明书，然后是属于这个不用看的东西这样子，对，这样子讲的这样子都不用看嘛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反正这简体字我也不想看，然后就丢一边这样子。然后这个就是你保固，如果有时效，我也不可能拿去送，因为那个运费太贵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期待它不要坏掉就好。好，然后呢？好，然后我们就先放回去。我们先放回去这样子。那我们先把这个放回去啊，然后我们先把它放回去，然后再来爽一下。等一下，然后我们就盖回去咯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等一下，这个还没。好，收下。接下来我们再来介绍另外一个。哎，大家麦嘞，准备大麦。哦，这个超大的哎，我操，麦。哦，电容式麦克风 ，Oh my god， 真爽啊！只是不知道大陆货可以用几年这样子的哦，好大啊！天哪！好，我们就来开第二个。我们是不是应该先卖个关子，不要开始。我们现在看那些不重要的。好，现在开这个防喷网，不怎么重要，原装正品哦。我也不知道哪一排原装的，因为它写英文字母。看清楚，他写英文字母哦，所以我不知道哪一排原装的。反正我只要看他的东西是不是 OK 的就好了。然后我先拿出来看一下，这个就给大家这样拆开，对焦一下，好，给它拉开喽。这是什么？哇哦，这个感觉就像一层泡棉在上面这样子。等一下，它这个好像不够我这个桌子的高度哎，怎么办？好像就可以。哎，刚刚好，好像不够，这好像不够我桌子的高度。哎，不用。它这是锁在麦克风上面的，等一下我好像搞得有点错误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把它放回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把它回去？没有，我就给它回去。你赶紧把它拉开。拉个坏掉应该不会。好，这个就要跟你说，不太重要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来开一些，这个是什么？
他送的音源转音源的线有没有？音源转音源的线也是不太重要的，这样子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已经开10分钟了。好，今天要抽解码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晚上再说吧。因为现在已经10点，看一下10点了。然后，因为我有点太晚回来这样子，所以我的那个，我怕我的那个主机那个有怪声音，真的有点麻烦。然后我就把它开一下，就这样。我看它这个架子到底可以架在哪里？哇，天！好差！不知道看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哦，这个弹簧架呢，哦，好高级的样子哦。哎呦，这个哦，拍不到。哎，这里，哎，哦，主播用的哦，有没有看到？我架在哪里嘞？它里面有什么？我看会先架。哎呀，这个刚刚好吗？这个会不会刚刚好呢？刚刚好可以让我放进去，够大吗？知道怎么装？有人可以教我吗？怎么装？这个东西怎么装？那么大可以？这个是要装这一头呢，还是装这头呢？应该装这头。慢慢研究。这我不知道怎么装。好，我们这个就先丢一旁，等下再装。慢慢研究。OK， 先把它放上去。然后2个先把它折起来。折起来吗？不行，折了。不能折。让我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我们的开箱这样子。先要开一下就要合起来这样子，开一下要合起来。最关键的时刻来了，就是这张红单，他写的什么？收据而已啊。哦，他写的收据这样子。不重要先放到柜子，那重要的先放到柜子。好，然后我们来做主角来了。这个线吧，这个线能放吗？好，主角来了，这个太刺激了，主角来了，这个就可以丢一旁。丢一旁啊？对，没有，白痴，我在加特效音乐就好。好，我们的重点来了。别了，哎，快点，紧张刺激的时刻，那个先放地板就好了。好，紧张刺激的时刻来了。等一下，放开！我跟你讲话，衣服穿好，零食搬出来。这是什么？啊，东西拿上去。好了，等一下。产品合格证有吗？然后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书上的地板是湿的，静音式的，地板是湿的，单向性。走路小心一点。好，拿上来了。等一下我看的时候它不是说心形的吗？这变成单向性的。对啊，心形指向性诶，它前后好像有点矛盾。它这边写单向性的，就这边给它写心形的，啊，看一下。它对焦好像有点对焦不到。好吧，它对焦不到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好吧，他比较想要对焦下面那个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保护卡使用说明书就30块，没有办法，我们先放着，这样等下比较好。哇，防震架，哦天哪，防震架，这金属的吗？哦，金属防震架嘞，哇，天哪，是啊，感觉还有点灰尘，这灰尘，金属防震架，好了，拿去吧。这个是防喷网，防喷网这样子，这个不要用，我不喜欢用的东西。麦克风线 ，OK， 麦克风线 ，OK， 好了，这个一定要特写，这支麦克风最重要的东西，最重要的，好臭！来，这个 SK900我没听过，这是哪个品牌的？我感觉还蛮帅的样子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先开到这里啊。使用方法呢，下次再拍。没有，我等下就装上去了，对吧？好了，那我们就先拍到这里吧，让雪花羡慕一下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先开到这里结束咯。那如果大家想要问我这是哪里买的，我告诉你们，这加起来 total 只有1500元而已哦，而且是加运费，从大陆送过来这样子哦。没有加运费好像多了14块，
我现在说的是人民币了。没有，人民币14块已经加进去了这样子。啊，其实是好，只是那个而已啊。所以呢，这总共是人民币278块。然后我们用折价券，因为我用信用卡。喂，麦克风，喂。好，怎么样？好，那我们就先看到这里了。大家拜拜喽。